近很近，哪怕浩浩情思。透过老鼠洞，你我萍水相逢，我听到了你的心声。能和你在一起，就是我这辈子最大的快乐。有时，爱情很远，只为难见心墙。我能够找到幸福吗？一个吹喇叭的能吹出金山来呀、啊？如果我不能跟你不确定的未来，我宁愿没有开始过。这所有的一切我都不想。可是你要。我们曾骄傲，错过最美风景，又有几人能在追悔中重拾幸福？杨小蝶，你在哪里啊？2013湖南卫视自制华美大戏《追梦人生》，歌舞青春，完美演部混搭式《爱在春天》即将现映。有的春天，有的约会。